你的付出是因为没有任何的酬劳，你去做的这种事情叫做志工。那这种事情往往会让你觉得比较快乐。那如果说你是为了一些酬劳，你才去做这个事情那我想这个事情你绝对不会快乐。那这个事情我们把它叫做劳工。会加入资讯志工其实是一个因缘际会应该追溯到在民国93年的时候，当时只是看到了教育部一份公文，那就觉得说，资管系应该可以有老师跟学生从事这样的服务。那我印象中，我们当时服务的是在那个大湾的一个西式国小这个在永康区。那服务完那一年以后，其实我后来就觉得这样的计划案，不管是对资管系的老师或学生来讲，都值得下去投入。当初其实也没有太多的想法，就只是单纯的觉得这个活动还不错，所以我们就把学生组织起来，然后就出团去了。那其实第一年在出团的时候，就什么事情要做什么，大家其实都不知道。那大家其实都不怕死，那只有一个念头，就是我们把我们的一个资讯技能带到偏乡那边过去。过程当中其实有甘有苦，但是唯一不变就是大家都很认真的投入这件事情。那我们也从中间学到很多，所以其实成长最多的就是我们的志工。那这个让我们有一些成长，所以这个计划其实最好不见得是服务偏乡这件事情，反而是我们在中间得到成长跟学习才是最重要的。担任资讯志工后，我才了解到，原来偏乡小朋友资讯能力其实并没有我们所想的那么先进，所以我们才参与了这项志工计划，让小朋友资讯能力能够提升，我们也能从服务中学习到如何和小朋友相处，也让他们利用快乐的学习方式得到最大的收获。开始。为什么你用放球扣1分呢？第10组对不对？大家好，我是于承恩。2年前，我刚加入资讯志工，从一个懵懂无知的孩子，到现在已经可以站上讲台，传授学生电脑相关资讯。像这次的活动，是我第一次担任讲师，我才知道讲师的压力有多大。从事前备课到现场教学，还有与学生之间各种的互动。虽然很辛苦，但我乐在其中。希望大家也能踊跃参与。好，那所以做一些这样快乐的事情，而且能够让你坚持下去，其实在我看到的，在学生身上看到的，都会产生很大的这种改变。不管是对他们的信心，对他们的这种态度对他们的这种这个，甚至于讲说在处理事情的这个成熟度都有大幅的提升。所以我觉得说，当我们能够专心的把这样一件志工这种快乐的事情做好的话，那我想这个东西就是我们担任志工一个这个在所追求的目标。那我今年已经是第8年带志工即将在月底就不知道第9年的计划教育部会不会通过但是我相信
这8年、9年、10年，我想我一定会继续下去，因为我在这个方面看到的是学生的成长比老师的更多，学生的成就比老师更多。那尤其我们这些学生在外面的这样子打拼付出，获得了周遭学校很多人的肯定，这样的事情对学生的帮助比老师大。所以我觉得我会继续的坚持下去，继续的带着学生获得更多的成功，更多的快乐。